我们家的鸡还没长大，去找你祖祖吃鸡蛋。这妈的我吃。好好，这哪去吃嘛呀？你怎么又回来了？买了的。还小，还不能吃。过段时间长大了就可以吃了。你回来了吗？你回来啥去？啊，你回来了吗？啊，你想吃啥子？啊，我吃饭了。什么事？你啥时怀的孕呐？还早得很。好吧，好吧，明天就给你买一群鸡，给你养起来。你回来了啊？你回来啥子？你怀宝宝了啊？好啊，我给你准备点鸡蛋啊。现在几点钟了？你咋还不起来？你哪里不干净了？你才洗了几天澡，又脏了。快下去，好臭，下去。好不好吧？明天再给你洗，行不行？今天太晚了。颜色都和你不一样。品种也和你不一样。我就要抱啊，就要抱。好嘛好嘛，给你亲一下。你这吃了怎么卖呀？有没有便宜的？给我来两杯。吃这个鸡腿还是吃这个啊？啊，两个都给你吃，慢一点。你别把骨头吃，骨头吃完了。要吃过骨头了哈，吃这个了，吃这个了，不要吃那个。这个好，那个骨头不要吃。够了，我们去爬山，带相机都这种了。走了，快点走了，走了，走走走走走走走。快点喽，走哦。那我们，妈，那我们三个一起去吧。洛洛，你跟我去。洛洛啊，这里面谁和你呀？那谁最丑？好了好了好了，把你骨灰都给你扬了。我在这下，你不要慌嘛。我就出去这么一会儿，你就把家给我造成这样了啊！今天我不打你两棍子，你不知道花儿这样活，你别拦着我，拦着我连你一起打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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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打了不打了不打了，行了行了，不打了不打了。洛洛，跟我回城了行不行？
你别笑。不管是现在还是在遥远的未来，我们彼此都保护好今天的爱，不管风雨再不再来。洛洛，爸比不要你了。你为了劝着别人对我如此冷落，让我心酸，让我痛。你为何这样无情的留言？我，小宝贝儿，你妈叫你起来吃饭呢。这是我生命中最美好的一天。你觉得咱们会成为一辈子的朋友吗？看我罗啊，多好看！长这熊样还好看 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小心一点，连口水都喷到里面去了。你不要慌嘛，等一下弄好了给你吃噻。好了，快下去了。哎呀，口水。